今天我们来开箱的就是这一款华硕最近讨论热度非常高的 Zenfone 9、啊、不是，是 Zenfone 6。OK， 那这个包装的外观的话，可以看到 Zenfone 以及这个6的字样啊，它是有烫金的。然后现在有收缩膜，可能看不太出来，等一下我们把收缩膜拿掉。然后此外的话，有一个部分我比较不理解，就是为什么这个手机本身好像没有印到盒子的正中间，好像有点偏左边这样的感觉，不知道大家看得到吗？比较小，这边也有一个 Flip Camera 的 logo。 在背面的规格部分可以看到，华硕这次的型号是 I01WD， 机种则是 ZS630KL， 使用的萤幕大小是 6.4 寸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打开这个盒子吧。打开以后，哇，我原本以为也是应该是一个深色黑色这样的盒子，结果没想到里面居然是银色的。然后这个银色的包装上面也有烫金，哎，这个 Flip Camera 上面也是有烫金的，而且感觉比之前的 Zenfone 系列还要更厚一些，我想里面应该就是保护壳的部分的。那还不知道这次的保护壳会长什么样子。那接着是手机本体，先把它拿起来。哇，这次采用的就是855的处理器， 6.4 英寸的萤幕，以及 Flip Camera， 强调三个大的特点。配件部分呢，这边有一个 USB 线，有耳机，然后耳塞，不同尺寸的耳塞，以及充电器。看目前这次规格，这个充电器好像是18瓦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充电器是9伏2安培的，最大可以到9伏2安培。这边有一个耳机 USB Type A 到 Type C 的充电线，以及另外两种不同尺寸的耳机的耳塞。在测量配件的同时，我们也一边把配件打开。首先是充电线，它外面是一个硬的塑胶，透明塑胶。然后取下来后，我们来量这个线的重量。充电线的重量是25.9公克。接着是充电器的重量，充电器这边从这边有一个透明的膜，把它撕开 ，OK， 然后把它放到秤上面，重量是57.2公克。耳机的部分，我们就先不把这个包装打开，直接称这个重量是12.9公克。接下来我们就要打开手机本体咯，然后我们从这边把膜打开。哇哦，首先就先看到这一次最特别的 Flip Camera 的部分啦，翻转萤幕。不过这个要等开机以后比较看得清楚。这一盒里面通常是有保护壳，打开以后这边有一些序号啊、贴纸这些的保护卡、说明书。然后这一次的哇，是硬壳哎，而且这个壳呢，已经把 Flip Camera 的部分刚好把它挖开了。Zenfone 6装上 Zenfone 6的壳看看，哎，还蛮壳的。然后按键这边都是直接避开的，然后底部这边也有留下开口，然后顶部这边也有留下麦克风以及 Flip Camera 的开孔，然后背后这边则有指纹解锁的开孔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差不多就到这里啦，邀请您按赞、分享、订阅 Enterbox， 我是 Enter， 我们下期再会。